美国专家从里根的管道危机看以中国的竞争，美国还真玩不过中国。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费天少。近日，美国岩石上的战争网站发表了尼古拉斯·罗曼诺和威廉的文章，其文章标题是从里根的管道危机看美国与中国的全球竞争。作者称，拜登政府借俄乌冲突恢复与西方盟友的团结是一回事儿，但是动员他们参与反对中国是另一回事儿。也就是说，西方国家可以共同制裁俄罗斯，但是美国不应该指望在与中国发生重大安全危机的情况下，以欧洲甚至亚洲的盟国和伙伴找到共同点。上个世纪80年代初，里根政府曾经因苏联与欧洲建立西伯利亚管道而面临的跨大西洋危机，该管道将为欧洲提供苏联的天然气。这条管道呢，在那个年代可以说占据了头条新闻，并且毒害了美国与欧洲的关系。西伯利亚管道造成的裂痕与北溪2号管道极为相似。这场管道危机也为美国在管理和应对来自中国的威胁方面呢，提供了一些更加深层次的见解。上世纪70年代末，当时欧洲几乎完全依赖中东的能源，导致一直持续到上世纪80年代初的急剧衰退。为了减轻这种依赖，西欧国家将目光投向了苏联及其庞大的石油和天然气储备。希特总理于1980年与苏联就修建管道进行了谈判，当时的里根政府就表示担心，流向莫斯科的资金将导致苏军更强大，苏联对其华约国家和第三世界的卫星国的控制呢更加严格了。当时苏联的卢布其实购买力是相当低的，但是由于向欧洲输出石油和天然气，从而它换取了更强的西欧货币。这些西欧货币为苏联提供了一种经济支撑。几十年过去了，可以说欧洲国家对苏联以及后来的俄罗斯的能源供应的依赖越来越大。如果俄乌冲突期间和及其之后，克里姆林宫决定关闭闸门，就可以利用这种工具在地缘政治上勒索欧洲。欧洲领导人很清楚这种风险，但是仍然将创造就业机会和能源安全置于军事威胁之上。欧洲的关切再次战胜了美国的战略反对。美国的里根政府曾经于1981年对这条管道项目实施了制裁，禁止使用美国制造的技术。几个月后，英国、法国和西德拒绝了放弃管道，里根总统立刻升级了制裁措施，欧洲盟国为此爆发了愤怒。沮丧的欧洲人最终允许公司无视美国的制裁并实施管道合同。欧洲的抱怨也凸显了美国的虚伪，因为里根解除了美国对苏联的粮食禁运，以便美国农民可以向苏联出售粮食。而与此同时呢，他又试图阻止欧洲与莫斯科进行相关的贸易。今天，美国一边进口俄罗斯的石油，一边呢又要求欧洲国家停止从俄罗斯进口天然气。其实，里根政府和拜登政府玩的都是这么一套把戏。美国专家认为，这场危机为美国处理与中国的战略具有重要的参考价值。第一，防止盟友与主要对手的经济纠缠；第二，拒绝向该对手提供硬通货收入；第三，防止敏感的西方技术向对手转移；第四，防止盟友受到潜在的能源勒索；最后，保持强大的欧美关系，对抗共同的对手。就像里根政府未能阻止西伯利亚石油管道向欧洲供油一样，美国政府现在正在想办法把中国与欧洲的经济联系撬开。中国与美国的那些盟友保持着密切的经济联系，特别是在亚洲。中国是澳大利亚和韩国的最大出口目的地，也是仅次于美国的日本第2大贸易伙伴。里根政府在管道危机中的目标看起来很像拜登政府今天与北京进行的战略竞争的优先事项。到目前为止，特朗普和拜登政府一直在破坏欧洲与中国达成共识，但是
由于德国、法国等西欧大国都与中国有着更为紧密的经济合作，欧洲国家在安全层面上与中国的敌对，其实更多的是作秀给美国看。对于美国的亚洲盟友来说，这种情况可能更加困难。他们同时在经济上与中国相互依存，中国几乎一半的出口都流向了其他的亚洲国家，日本、韩国、越南与中国的贸易都比任何欧洲国家来得多。印太地区只有澳大利亚愿意坚定地站在美国一边，日本都不太愿意参加美国的芯片联盟，菲律宾和新加坡更不可能与中国决裂。对美国而言，几乎找不到应对中国的有效战略。那么，美国通过阻止向中国公司出售光刻机等基本设施，有效地瞄准了中国半导体产业中的瓶颈，这确保了全球微芯片供应链仍然由台湾地区和韩国的公司主导。进展呢，也仅此而已。因为中国还是全球芯片的最大市场，未来完全可以自己培育出本国的芯片巨头。就目前而言，中国对欧洲的地缘政治和军事威胁很小，欧洲各国更害怕俄罗斯在自己家门口或者是自己的后院展开侵略活动。而在经济上呢，他们无法拒绝来自欧亚大陆另一边的北京递过来的橄榄枝，这将使美国官员更难说服欧洲同行认识到与中国经济纠缠的危险。中国还有推进“一带一路”基础设施建设的优势，相应的替代方案来与之抗衡。从美国人的上述观点，我们就可以看出来，美国对华战略打击的重点就是要联合欧洲各国，这就需要中国想办法与欧洲保持更为紧密的经贸联系。中国从来就不是欧洲的危险，更不会像美国一样通过煽动战争来收割欧洲。美国对欧元打压，利用乌克兰危机来消耗俄罗斯和欧洲，也都让西方国家看明白了美国的真实战略意图。中国推进的是人类命运共同体，而拜登政府仍然在玩冷战思维。中国越开放，美国就越没招，这就是中国的底气所在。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